我没有太多钱，能不能留学美国？留学美国需要多少钱啊？虽然我不是做留学的，也不懂留学的这些问题，但是我经常收到类似这些问题的咨询。通常情况下，我是没有太多时间去回复这些问题的。不过我想今天呢，我就利用十分钟时间，统一解答一下，就是留学美国的问题。首先非常肯定的是，如果说你家里条件实在是不行，比如说普通上班族工薪家庭，那么你就不用考虑了。留学毕竟是一个需要花费金钱的事情，如果是家里很穷，那么真的我不建议留学。因为就算你费尽心思凑够了学费，那么将来孩子也很难留在美国拿到绿卡。那回到中国找工作呢，也没有那么容易。但是留学几年花费的金钱，也许会给普通的家庭带来很沉重的一个经济负担。如果说你家庭条件不好，但是你本身呢是个学霸，学习成绩可以赶超世界排名的那种啊，清华北大都抢着要，那么你留学几乎是不需要花费一分钱的。因为美国是一个特别重视人才的国家，每个学校的制度设计呢都是吸引世界人才来到美国。如果你的成绩非常牛，那么美国的学校也是抢着要的，而且给你的条件让你无法拒绝。比如说给你全额奖学金，再给你几十万美金生活费，这个费用加起来足够你一个普通家庭一辈子的收入了，你说你怎么拒绝呢？如果说你家庭条件经济条件啊一般，学习成绩一般，那么这个时候你才需要考虑自费留学的问题。美国的学校，公立学校是政府拨款和地方税收来维持的，学费呢也比较便宜，比如说社区大学。但是很多人可能觉得社区大学不好，也不是这样，很多社区大学专业呢就很牛，甚至超越很多私立学校，所以费用很低。所以这个可能就是普通家庭考虑的一个方向。而私立大学是美国的常态的大学形式，主要是校友会的捐款和社会的捐赠来维持其运营，所以私立大学收费较高，需要保持其排名和学校的声誉。咱们先说生活成本，纽约、费城、洛杉矶、波士顿啊，这些城市生活费用呢大概是1500美金到2000美金一个月，这个也是因人而异。我说的就是基本的生活开支。住宿，美国大学一般情况只有第一年给留学生提供住宿，第二年就要搬出来到大学旁边租房子。租房子的成本，刚才讲的那几个城市呢大概是一个月1000美金到1500美金房租，当然我说的这个是合租，自己租一套公寓是比较贵的。圣地亚哥、洛杉矶通常是2500到3500美金一套房子，那么按照最低标准，生活费加房租就要2500美金一个月，算上其他开支，比如说社交、旅行、基本生活、购物等，预算一个月3000美金是非常正常的。当然了，在其他的州或者是小城市，生活成本相对低。比如说你在密歇根州，大概生活费用开支预算2000也许就够了。那么有的留学生家庭条件好，有足够的预算，可以在生活成本上可以多支付一些，那么你就可以充分改善你的饮食住宿条件，甚至是买一辆代步车方便出行都是可以的。接下来咱们说学费。高中我觉得就不用讲了，走读高中的费用每年是5到8万美金的学费，当然我说的是留学生，寄宿制的高中每年6到10万不等。所以说如果家庭预算没有那么高，我觉得高中四年读下来最高40万美金的学费还是算了，因为普通家庭真的是读不起。大学学费，私立大学每年4到8万美金学费，公立社区大学每年3到5万美金学费，研究生、文科每年学费6到10万左右，理工科每年5到8万，以上费用均为美金。接下来呢是留学中介的费用。根据我所了解的情况，我不是留学中介，我对这个没有特别肯定的发言权，只是我通过我的渠道所了解的，从1到6万美金的费用都有，具体得看你自己的需求，需要做的内容越多呢，费用肯定就越贵。如果你想 DIY 留学也是可以的，关键看你自己呢有没有这个信息来源和自己查询还有咨询的这个能力去了解。所以说综上所述，我总结一下，如果说你成绩特别好，家庭条件不好，那么你可以有非常多的选择来美国留学。如果说你成绩一般，家庭条件一般，那么你如果英文特别好，也可以自己找渠道来美国留学，但是你选择的学校和生活水平可能就要降低一下要求。如果你成绩一般，家庭条件很好，那么你就可以找正规的靠谱的留学中介帮你来做这件事情，然后根据你所选择的学校来承担学费和生活费。按照一个州立大学来说，比如说圣地亚哥著名的 UCSD University California San Diego，
加州居民就读的学费和生活费预算是32,838美金，而没有公民绿卡身份的国际留学生费用是61,830美金，所以有绿卡和没有绿卡的区别非常大，可见绿卡的作用。4年大学读下来可以节省至少10几万美金，还有其他的生活开支，租房、买车、旅行等，最少节省20万美金。所以这两年的这个客户里边很多都是说为了孩子将来读书然后考虑移民美国。当然了，父母如果有这个条件移民美国当然是好的，如果说没有这个条件，那么我其实建议普通家庭留学还是要三思而后行，因为留学的费用还有留学以后很难留在美国拿到身份，而现在留学生呢又特别多，在中国找不到工作的人也大有人在，所以还是要考虑这个留学的最终目的还有性价比，留学也不是说适合所有的家庭。好了，今天关于美国留学事情呢我就简单谈到这里啊，如果你有什么问题可以在下面留言。今天我们谈一下这个美国的大学为什么限制亚裔的学生。针对美国名校啊限制这个亚裔学生的问题，资深的观察人士从名校的这个利益角度比较了亚裔、欧美的这个白人啊还有这个犹太裔对于名校的这种贡献率，然后由此分析得出来一个结论，就是我们从犹太裔身上学到的经验就是亚裔必须要有很多杰出的人士出现才能从根本上解决歧视的问题，这个才是最有效的方法。研究显示呢，就是美国各个名校对亚裔学生的名额限制实际上是存在的，无论是美国的主要媒体还是华人社区都有这样的一个共识啊，就是21世纪上半叶出现的针对犹太裔学生歧视性的名额限制一样，今天在亚裔身上也重现了。那一种被普遍接受的观点就是平权政策的存在导致了这个华裔或者是亚裔的这个名额受到了限制，也因此呢2014年啊，加州旨在寻求提高拉美裔和非洲裔学生入学比例的这个 SCA5 的这个提案遭到了亚裔族群的强烈反对。那根据2012年的一个数据，亚裔人口是犹太裔的3倍以上，根据2015年有一个统计，亚裔在哈佛新生当中的比例是 21.3%，耶鲁的比例是20%。那根据这个网站提供的这个数据呢，在哈佛犹太裔呢占学生总数的25%，耶鲁是27%。如果按人口比例来看，犹太裔的录取率是亚裔的3倍以上。那比较值得一提的是，越来越多的学校积极提高犹太裔学生的人数，使其能达到常青藤学校的比例。这些事实反映出一个问题，就是平权政策在今天并没有影响到犹太裔学生在名校的录取。问题是犹太裔是如何打破名校在录取过程当中对他们的这个歧视？为什么过去对犹太裔的这个歧视今天发生在了我们身上？我们能从犹太裔身上学到什么可以帮助我们冲破所面临的这个困境啊？在寻找这些答案呢，我们可以从名校自身的特质找到一些启发，就是说我们需要了解名校之所以成为名校的原因是什么。